假如说明年出了 NS Pro， 它的掌机模式变成了 1080p 60帧，主机模式变成了 4K 60帧，它的价格从现在的2000块钱变成了4000块钱，你们还会买吗？有很多人说现在买 Switch 就是49年入国军，像这种话我觉得大家不必在意，鞋舒不舒服只有自己的脚知道，自己的钱自己说了算，自己花钱自己高兴就好，没有必要听别人的。买了之后觉得不符合自己的心愿可以退掉或者可以卖掉，也损失不了多少钱，至少说我经历过，我体验过，我可以想买就买，想卖就卖，想吃灰就吃灰，到时候想升级就升级，让那帮说风凉话的人去笑吧。我终于在任天堂 Switch 发布5年多以后买了一台白色的 OLED 版，这个视频和各位分享一下我为什么买，多少钱买的，买了之后感觉怎么样。其实今年6月份我从天猫国际买了一台续航版1600多，但是呢运了1个多月没有送到，我之前也发过视频了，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不想再买了，等一等 Switch Pro。 但是没过几个月我又花了不到2000块钱买了一个 OLED， 就在我付款买了之后，第二天又看见新闻说是任天堂 Switch 的 Pro 会在2023年发布。哎了我去，又是一次49年入国军呢。我先说我是怎么买的，花多少钱。我本来一直想从拼多多购买，具体怎么购买我之前还发过视频，我选择了几个店，其中有一个奥开头的店铺我比较喜欢，我准备等双十一从他家买，可没想到他家一直没做活动，说白了就是从拼多多没等到我心仪的，虽然有其他家也在卖，但是我不是很喜欢，价格呢是1900多，百亿补贴的。这东西就是这样，不怕贼偷就怕贼惦记。我还时不时的去京东去看看，天猫我是不敢选了，虽然天猫也是一直在做活动。京东上我看见一家好像叫乐开头的一个国际的一个店铺，看上去还行，最后花了1800多买了一台，而且是现货，它也是有税的，但是叠加了2层优惠券之后是1800多，我觉得价格还可以。现在各位看到的就是它的开箱视频，我按照网上的教程查验过，手柄和机器还有系统的码都是相对应的，都是对应得上的。另外他们这家店铺的售后是在上海，这样呢就省去了返回日本修等待的时间。另外如果超过1年呢，如果坏了也可以到他家修，我觉得这个还是不错的，但是呢没有发票，毕竟只有1年质保。除了手柄之外，我觉得这种游戏机还是挺结实的，不会那么轻易坏。下面说说我为什么要买 Switch 啊。其实在2017年 Switch 刚发布的时候我就知道也想买，但是那个时候买的人太多，价格被炒得特别高，那时候我在忙别的就没动这个心思。后来2018年好像它的价格还是挺高的，但是我感觉 PS4 更适合我，于是买了一台国行的 Slim， 花了1850。再后来我朋友家相继都买了任天堂 Switch， 我也去他家试过玩过，感觉呢也就那么回事，也不是很喜欢，于是在今年2022年1月我又买了 PS5， 但是总感觉不完整，于是就买了一台，现在开完箱玩了大概不到1个礼拜。后不后悔呢？我给各位一个肯定的答复，是不后悔。因为任天堂 Switch 它和 PS5 以及 PC 是不冲突的，如果说 PC 和 Xbox 是冲突的，这个没毛病，PS5 和 Xbox 是冲突的，这也问题不大，因为他们都能玩全平台游戏，另外还有各自的独占游戏。但是这个 Switch 几乎和他们都完美的避开了，虽然 Switch 上也有第三方游戏，而且价格都比较贵，那我可以不玩啊，我只玩它的独占游戏啊，比如塞尔达，再比如 NS 运动会这类的。下面说一下 Switch 游戏好不好玩，适合什么群体玩。我觉得玩游戏这种东西是很个人化的东西， PS5 的战神5很多人都说非常好，甚至有的人专门为了战神5而买了 PS5， 但是还有相当一部分 PS5 主机的玩家是不会买战神5的，这都是对的。我只买了2个 Switch 游戏，全是卡带版，一个是 NS 运动会，就是体感的那个，这个游戏呢我老婆非常喜欢，我家之前有那个 V， 任天堂的 V，在当时也是花了2000多块钱买的，买了一个双手柄，我和我老婆玩得很嗨，什么保龄球啊，还有打网球啊，其实这个游戏就是给她买的。另外我还买了一个塞尔达荒野之息，这个是给孩子买的，
我闺女很喜欢这款游戏，虽然我们在朋友家也经常玩这款游戏，但是去别人家在电视上玩塞尔达和自己拿着掌机趴在床上玩塞尔达感觉是不一样的啊。自己玩自己的东西很沉静很安静，玩的时候很舒服。虽然它只有 720p 的分辨率，虽然它是老游戏，但是它的游戏性我感觉非常好，现在玩仍然很值得。下一个问题，明年如果出了 NS Pro 怎么办？这个问题也一直困扰着我。其实这个问题在今年出过很多次新闻了，去年也出过很多次，前年也出过很多次，一直在爆料这种新闻，弄得玩家很纠结很犹豫。其实我觉得倒没有什么，其实这都是庸人自扰，只要你想明白一个问题就可以了。也就是说，任天堂 Switch 当前的游戏是否能满足你的需要，如果能满足那就买，如果不能满足那就不买，继续等。我觉得能满足，或者说我想尝试一下，于是我就买了。如果明年2023年哪怕是一月份它就出了 Pro， 两个方面，第一个方面是否有吸引我的地方，刚出的时候价格肯定是很贵的，而且溢价很高，而且不好买。如果有吸引我的地方，价格还算合理的话，我会直接上。现在我买的这个 Switch OLED 版已经是第三代了，它有一个初代，然后有一个续航版，续航版就是换了芯片，续航时间加强。第三代呢，除了续航时间加强，另外还换了屏幕，另外做工好像也变好了。这款是2021年下半年发布的，也算是比较新的。现在各位能买到的一个是续航版，一个是 OLED 版，但是这三款的性能是一模一样的，没有什么区别，掌机都是 720p 60帧，在电视上都是 1080p 60帧。假如说明年它出了 NS Pro， 它的掌机模式变成了 1080p 60帧，主机模式变成了 4K 60帧。假如说啊，如果是这样的话，它的价格从现在的2000块钱也往上翻了一倍，变成了4000块钱，你们还会买吗？我估计我会再等等。这个是新主机的硬件部分，如果下一代新主机软件也就是游戏有很多独享的新游戏，那我估计要等几年这种游戏才会比较多起来。因为现在大部分游戏还都是 Switch 版本的，或者说以后它出了 Switch Pro 版本的游戏，同时它也会兼容 Switch 老版本的硬件。因为毕竟新版本的 Switch Pro 它的硬件数量是比较少的，市场占有率是很低的，游戏要卖得多还得兼顾老的硬件，因为老的硬件卖的实在是太多了。所以说从游戏这个维度来看，就算是明年一月份发布了 NS Pro， 我也不会着急，也可以慢慢等。也就是说我买了这个 Switch OLED 至少还能够玩一年，那过一年之后到时候再说了，因为毕竟钱也不多嘛。我买这台 Switch 就是为了玩 Switch 上的独占游戏，第三方游戏我是不会碰的，因为我有 PS5 也有 PC， 像这种全平台的第三方游戏可以在 PS5 或者 PC 上玩得很好，效果帧率画面都很好，在 Switch 上就不一定了。